如果你的邻居总惦记着来偷你家的东西，你会不会很生气呢？这不，我们还真就有这么个好邻居——韩国。还记得是在2005年的时候，韩国就对端午祭进行了申遗，并且获得了成功。紧接着是汉服、汉字、印刷术等等。我们这个好邻居真可谓是事事争先呐。而与此相反的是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却从未见我们自己的哪个传统节日申遗成功的。不得不说，在保护传统文化这一方面，我们确实得叫韩国一声老师了。这不，就在最近几天，听说韩国又要对烟花进行申遗了，其对我中华文化孜孜不倦、不遗余力的执着可见一斑。但不过这次我却是心平气和地表示服气。虽说烟花爆竹古已有之，并且延续了几千年之久，然而也不知道是哪位专家学者却提出来污染环境、有火灾隐患等诸多不利影响，并且为了更好更快地融入国际而禁止燃放烟花爆竹。只可惜我们却上当，我们要融入的所谓国际，人家可是一点都不肯委屈自己。该烧壁炉烧壁炉，该排尾气排尾气，该污染的他们自己不污染，全都转移到发展中国家来，并美其名曰为投资。烟花爆竹究竟是不是污染严重，到底是不是祸患无穷，这个我说了不算。前几天某重量级媒体发表文章，表达了对烟花的支持，可是到了地方又有几处响应的呢？然而就在我们自己正吵吵闹闹的时候，我们的那位好邻居却再次完美的抓住了契机，申遗了。估计人家这回想的是，你家不要的我拿来总没事吧？没事，拿去吧，就让烟花在隔岸燃放吧。如果它足够高足够响的话，我们还可以跟着欣赏一下，不是吗？生活在这个清明不烧纸，中秋不团圆，春节无所谓的时代，有人愿意捡起我们丢掉的东西，并把它视若珍宝。我们不能怪邻居调皮，反而更当对其报以敬重。听说韩国有位教授呼吁我们把春节改为农历新年，很明显他们下一步很可能要对春节下手了。拿去吧，都拿去吧，我家大门常打开，想要拿啥随便来。勇哥，韩国人说孙悟空也是他们的，这个事儿你怎么看呢？这个是肯定的呀。你想啊，孙悟空用的是什么兵器？棒子吗？哎呦我的妈！我去呀！